当你一个绕境在那边进行的时候，你认为所谓的不要参加是什么？他们还是会去参加。那我就突然在想到这个事情，我不知道可不可行。我认为是，对不起，我是呛到，不要笑。对不起，我是呛到，不要笑。陈柏惟今天发一个文，他说妈祖也是有人情味的，绕境不需停办，民众不要参加。但是对于陈柏惟，Thank you 陈柏惟这个说法，我不全然赞同，因为你知道吗？当你一个绕境在那边进行的时候，你认为所谓的不要参加是什么？他们还是会去参加。那我就突然在想到这个事情，我不知道可不可行。我认为是，对不起，我是呛到，不要笑。好，我认为说他应该是会停办。但是如果非办不可，我有个建议，因为最怕的就是说，万一有人感染，你抓不到底他是哪个地方，你没有办法查他的这个疫情的检疫嘛，没有办法知道他的疫调，没有办法进行嘛。阿伯安内啦，你就是要参加妈祖绕境的，全部都要登记身份证啊。然后你不能乱跑哦，你要说跟着妈祖的这个路线跑可以，旁边的人要参加，接近100公尺之内的，你们都要登记身份证啊。我到时候如果说这个案子在这个县市或在这个庙发现的时候，我旁边的人就知道他们是谁。可是这个感觉起来很难吧？很难吧？应该是很难吧？哈。那另外我们再来告诉大家的哦，刚刚有个最新对不对？南韩确诊达到1261例，单日暴增300例。那我刚刚还有一个要补充的是什么？就是我们刚刚讲说，有关于这个看护应佣对不对？那31例的那个11岁的孙子，今天也有最新的发展。现在已经知道呢，他11岁男童的补习班接触者，算起来35个人已经居家隔离。本来说是54个人跟他有关系，54个人当中有35个人是跟他比较密切的，已经进行了居家隔离，14天都不用出来上课，也不用出来了。我不在意说他一个月收入46万，然后用健保，我觉得该怎么做怎么做。但我在意的是，你不能够吃台湾用台湾，拿台湾的健保，然后在大陆又骂台湾。这个我真的没办法接受，我突然觉得我是个贝哥哥啊，我觉得我就是一个大头什么，或者我是姓孙的那种感觉，我觉得不是很舒服了。昨天晚上好多人留脸书给我，就说雅琴姐是不是真的那个血友病的小孩子，他本身是中国人，他的妈妈也是中国人，他的生父也是中国人，因为昨天就是网络吵开了。但是我觉得如果真的是这样子的话，我昨天有一点难过，我都会准备功课，我写的时候我就这边叹气，然后家里面小朋友就说怎么了呢？我说如果真的是这样子，我也觉得很遗憾，就变成说全部都是中国人，但是因为那个妈妈她是中国籍的配偶，后来取得了中华民国国籍，所以小孩子可以依亲，然后呢，他就可以用台湾的健保。而且还不断的3不5时去骂台湾，说台湾怎样怎样，然后说共产党比较可爱，我觉得很心酸呐，我真的觉得很心酸。但是还好，我也只能讲还好。今天发现说哦不是这样，昨天晚上邱垂正已经讲了不是这样，就是说因爸爸是台湾人哈，因妈妈是中国籍的配偶哦，这个大家就讲说没有问题，他本身也是中华民国国籍。这个邱垂正昨天就说了，他妈妈爸爸已经离婚。妈妈是姓马，她跟病童也是中华民国国籍，但是有人就讲说除了这个之外这个妈妈她自己好像很厉害，她做那个直销，那她做那个直销呢，她的收入一个月是46万，那有人就讲说你一个月46万，为什么你血友病的钱你都要用我们的健保？我要跟你讲的是说，黄安不是也回来买东西吗？也是回来买口罩，也是回来用健保。我们台湾就是一个民主的社会，我今天要跟大家讲一码归一码，只要是符合我们的规定。他可以用健保，他就可以用健保啊！你可以讲说，哇，你月入多少钱，你还用健保？我觉得那是两回事。但是我只在意，我不在意说他一个月收入46万，然后用健保一个月就要花掉160万或200万的健保，我不会在意这个。我觉得该怎么做怎么做，但我在意的是，你不能够吃台湾用台湾，拿台湾的健保，然后在大陆又骂台湾，这个我真的没办法接受。我突然觉得我是个贝哥哥啊，我觉得我就是一个。大头什么，或者我是姓孙的那种感觉，我觉得不是很舒服了哈。那今天他们回来，我不知道他们回来妈妈会怎么讲哈。那我们再来看到的就是呢，陈时中因为他刚刚讲说药有送到，可是我也很好奇，奇怪了，这个药怎么送到？因为上一次呢找的是谁？找的就是台商简俊南，难不成简俊南又来个千里送药吗？对不对？你有没有想过？千里送药怎么没新闻呢？可是2月20号就给他的生父拿走了，都没有人讲这一块。那千里送药再一次，而且安诺，而且公
拿到药了没有送过去啊？可是我政府已经给你药了，我觉得这里反正总之这个妈妈跟小孩要回来了哈。那我们就来看到哈，这个2次的送药之后呢，不管怎么样，总之呢药我们是送过去了。那今天降落到台湾之后呢，就是会受到这个瞩目10点40分。